所有的房子不再是在这个小灯泡上啊，因为似乎有人以为啊，那个小灯泡就是他供养的啊，就是他供养的是那个灯泡的光啊。其实啊，不只是这样啊，这供养的呢是整个大殿的光明啊，不是一个小灯泡，也不是在某一个地方的一盏灯啊，供养的啊是整个道场，就整个大殿的光明，整个道场的光明。各位想想看，是只有能见能看而已，更加的是要打开我们内心的这个正是无始劫以来已经是这个昏暗无明的这个心田，要把自己的这个内心打开来，打开这个心。所以这照亮的不是只有你在这个空间里头看到的，实际上是自己的这个人生路上能够光明遍布，就是这个前途就是光明照耀，而且这份光明是三宝之光，佛力加持，所以必定能够顺利如意，并且心开意解。这个是在今天光明灯上灯法会让大家知道这个点灯的它的意义。那么现在呢，各位可以看到在这个佛前呢有一份，我不晓得各位在下面看得清楚吗，就是所有点灯的功德名簿，这个所有的几千个人点灯的功德方名呢全部都书写妥当，而且很庄严的那么供奉在这个佛前有一个宝，有一个这个盒子宝切，那么上面写着光明灯功德方明录，这是总本山帮我们制作特别送过来的，所以所有的这个点灯的功德方明全部都供在佛前，意义其实是一样的，不过呢倒是少了大家要去哪里找你的名字的这个挂碍跟执着，我想这个是应该我们学佛的人应当要进步嘛，不要在那个名字上头表象好像挂碍的那么厉害所以现在很好，就是一律供在佛前那么你的心没有分别你不要管你在哪一个方位在哪一个哪一个小灯泡都不用管，你知道你是供这个点光明灯的是供养点灯供佛供养大众供养那么这个自有功德大家不用担心。如果你真的说哎呀不晓得我登记了真的有给我写上去吗真有挂碍，请你过了今天之后今天服务台比较忙很多人都来上灯那么这个过了今天这个法会之后呢各位平常时可以在我们的服务处那里请我们的这个义工菩萨那里同样的一份一模一样的一份在那里是供查询的你们可以需要的话去查询但是呢其实当你这个供养这一盏灯当你发这份心参与这份功德登记的时候你不管这个名册上或者某一个位置上有没有功德已经在那里了，功德已经是存在了所以希望大家呢可以心无挂碍的要很有信心的我以点灯来供佛同时也以点灯跟所有的大众结缘供佛跟结缘必定能够感得人生的光明跟顺利在佛教里头呢通常是将这份光明是用来形容智慧所以真正能够照亮我们的这个前程光明的主要是因为这份功德开启了我们的智慧因为我们智慧开启开智慧了所以你走人生的路在不管人际之间人与人之间能够跟人家和平相处也能够得遇贵人提携这个四海之内皆兄弟
你能够走到哪里都遇到有善知识，你能够提心。我想这个在人生路上这份助缘是很重要的。那么在佛陀时代啊，有位弟子叫翁罗律尊者。那么各位如果看佛陀的传记里头啊，讲翁罗律尊者他这个过去生呢就他在佛陀那一世，他其实跟佛陀也是表兄弟的，都是贵族平常时享受惯了，过得很舒适的日子，突然间出家，跟着佛陀出家了要过这种清修苦修的日子呢，他有一点不习惯所以每次佛陀在讲话讲开示的时候呢他很容易昏沉打瞌睡。有一次佛陀看他怎么只要一讲这个真理，一讲法义欧罗律呢就开始打起瞌睡来。佛陀有一次就跟他讲，多多不好睡，度我是有责备的语气的，哎呀有点责怪，说多多不好睡，你这么贪睡啊，说多多不好睡，螺丝蚌壳类就好像这个海产，有蚌壳，这个鱼蚌类有这个蚌壳这个鱼虾蚌壳类说一岁一千年，就好像那个蚌壳躲在这个壳里头，这壳一关起来就好像在里头睡着了，这个两个嘴眼皮子上下一合一合，就好像那个蚌壳关起来了一直在打瞌睡，就是那个壳又关起来了说堕堕乳好睡，螺丝蚌壳类一睡一千年，不闻佛名字。说你这一睡这么长时间都在昏睡，不是这一生的问题啊，恐怕你过去生的未来世都会这样昏睡下去啊。说这个不闻佛名字，你听不到佛的法音法号啊，实在是业障深重啊。我不晓得各位平常时如果就是看电视什么上网精神很好有的人一打开经书一样诵经就昏沉这个像佛学班有的人说不敢来听怕在课堂上一天工作下来累了容易昏沉其实这个不是身体累的问题而已这个心智未开这智慧没有开启那么再加上这个怎么讲有一些障碍了所以佛陀这样子跟欧罗律尊者讲，哎呀欧罗律尊者怎么样也是个知识青年起了大惭愧心那惭愧之后我再也不睡觉了他就日夜都精进用功不但佛陀白天讲话他不打瞌睡，这晚上该睡了他一样在那里用功非要参透佛陀讲的真理真的是其实用功精进也要正精进正确的精进这个就是就是日常作息还是要正常不要说晚上不睡结果因为这样把身体弄坏了，再下来把眼睛也弄坏了，最后眼睛看不到了当然瞎了眼的欧罗律尊者他一样那么用功是生活不方便那么有一次他要袈裟破了他要缝他就问哎呀旁边有什么人帮我穿一下线好吗帮我缝一下谁来帮我一下旁边有一个人帮他把针接过来帮他缝补袈裟欧罗律尊者就问是哪一位啊你帮了我真好请问你是哪一位啊这个时候有一个声音回答他是我他一听佛陀的声音佛陀帮他的弟子缝补衣服哎，欧罗律很惭愧也很伤心佛陀对不起让你挂心了我把自己身体弄坏了给你担心佛陀那个时候教他有一个法门叫金刚照明三昧很可惜这个法门有一些佛经呢失传可以讲没有流传下来当时欧罗律尊者
因为佛陀教导他，他 当下证得天眼通，不是只有这个近处看得到，再远他想要看都可以看得通透，看得到。不但可以这样，还可以看到人过去未来的这个轮回，所以可以讲这个叫天眼通的能力。那因为证得天眼通呢，有些其他的修行人就请示佛陀了，这是以何因缘？为什么波罗律尊者他开始的时候这个修行偏呢，瞎了眼，之后呢又可以得到天眼通是什么因缘？佛陀就说是过去生中波罗律呢曾经有一世他是当小偷他拿了外面的东西也算了。有一次呢他经过寺院那个习惯习气看进到寺院里头看有什么东西可以偷，当然是晚上夜晚四下无人潜入佛殿他看这个 佛前的古时候因为没有这个电灯那么他就用这个剑，因为那个油灯快要熄灭了，很微暗看不到在哪里东西南北，他用这个剑，就这个小偷带着武器，用他 随身佩戴的剑，就把这个油灯的灯芯挑起来，这一挑起来，掌就亮起来了。这一亮呢，哎呀，这个当小偷的过去生的波罗律尊者，一亮起来正好看到佛，这佛像看到佛的圣容，佛像呢，那个眼睛呢低垂，好像也看着他，把他吓一跳。就这样四目相望这个小偷见到佛看着他哎呀，心中当时跪下去忏悔，哎呀，我不应该啊，我怎么会动脑筋动到这里来了，哎呀，他很忏悔而且下定决心，我以后再也不做，我再也不敢做坏事了那一次之后他不再当小偷，他这个多年轮回的就多世轮回这个业到那里一念忏悔马上就终止，之后累世都在修行但因为过去这个因为偷寺院的东西他得的果这个业报是障碍他的这个身根不健全眼睛看不到但因为他当时是把油灯点亮的挑亮的那么让整个大殿光明起来，他因为等于是他供养了这个油灯的光明因为是这样，所以后来又能够证得这个天眼通所以因为是这样的因缘盗窃常住物就是为这个身根不健全会瞎眼但供养的光明又让他得到证得天眼通所以今天呢在这个光明灯的上灯法会我特别再把在佛陀时代佛陀跟弟子之间一段真实的记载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大家就知道我们在供养这份光明灯除了能够让我们平安顺利而且呢这身体健康智慧能够增长让我们的前途更加的光明不但这一生而且是生生世世种下见佛的因缘，种下人见你就欢喜的因为有结缘所以这见人欢喜人见欢喜的这些好因好缘让大家知道那么希望呢今天下午两点钟我们今天还特别为皈依的刚刚皈依的这个佛弟子呢要讲解这个初级的就是佛门的常识学佛行仪从最基本认识三宝认识佛教到基本的在学佛的人比如说怎么样礼佛怎么样合掌放掌问讯上香这些都是最基本的我看到有一些新皈依的菩萨也发心去请了这件海青礼佛衣既然有海青我今天下午也教大家怎么样穿海青怎么样脱海青折海青所以要学习这个折海青的人也可以一起来学习我看有的人那些海青好像是卷起来的这样不太好来吧
那恭恭敬敬折好啊。这是下午两点钟啊，我们在大殿，原则上在东单右手边啊。那么希望已经学习过的人啊，最好把机会留给这个初发新学的啊，这个菩萨们啊。那么下个星期天，3月3号早上是念佛共修法会啊。我们念佛共修法会啊，从过年来就都暂停的啊，举行过年的活动啊。那下星期天啊，可以说是2013年在农历来说的啊，正式的念佛共修法会啊，恢复啊，继续每个星期天都是念佛共修法会啊。那么3月3号的下午2点钟呢啊，就是举行我们人间学院开学典礼啊。刚刚提到的啊，不管是佛学班啊，各项才艺班，包含儿童的学习。儿童学习呢，过去啊，我们一直都是举办的是善童学园啊，方便呢大家啊，这个上午啊在大殿啊共修啊，小朋友呢啊，如果啊不方便带着呢啊，你可以啊就是啊让我们善童学的老师们啊带回照顾啊教导啊。那么现在善童学园呢要转型啊，成为中文学校啊。那么这段时间呢就叫中文学校的学前班啊。那所以如果你家里头有小菩萨啊，或者有一些人啊，他说啊，因为家里小孩小啊，他来共修都没办法啊，各位以后可以很放心啊，把小朋友带过来啊。那么现在是以这个5岁开始的啊，中文学校啊，这个开始啊。那么到9月份开始啊，因为我们配合老师们的这个时间呢啊，9月份呢中文学校会再开一个啊，4岁啊小朋友啊，就是啊大概这个3、4岁都可以的啊。我们是等于是我们的念佛共修法会的啊，在附设啊有一个啊叫托儿部啊，大概3、4岁的小朋友啊，一样可以让他们啊来啊，尽量啊不要因为家里有小朋友，结果你啊不能够来共修啊，这个是。这个常住啊，经过一些会议商量之后啊，特别安排的啊，希望大家从今天开始啊，时间要安排好啊，准备展开啊今年度的学习。那今年度的这个所有人间学院开一些什么课程，怎么样上课啊，怎么样报名等等啊，就在啊下个星期天啊开学典礼的时候呢啊，会详细。为大家来解说，所以希望下个星期天呢，大家回来啊，早上参加念佛共修法会，下午2点啊，一起参加开学典礼啊，来听讲这个啊介绍啊所有的课程啊，简单为各位做说明。我们现在准备用斋，各位请先站起来。今天呢啊，因为上灯法会啊，大家除了来共修啊，还有。社区上很多朋友在今天都会回来上香啊，用斋啊，人比较多啊，所以啊，用斋的方式啊稍作改变啊。平常时都是自助餐啊，今天呢啊，因为超过500人要用餐啊，我们就啊还是吃便当啊比较方便一点啊，这样呢也可以争取一点时间，否则呢光是自助餐呢排队呀 啊排上半个小时都要啊。我们担心后面呢，因为1点半我们有个读书会的说明会啊，2点啊是我们的学佛行仪在大殿啊，那么3点半啊是我们佛光童军团童子军啊，童军团的这个家长啊，他们也申请啊，希望有个佛学班啊，那我今天要跟他们座谈，了解他们的希望的学习方向啊，也要为他们来开班学习啊，读书会也可以学习，佛学班也学习。所以大家发心展开学习的这个规划啊，那么这个真正可以增长智慧啊，带来光明的。好，我们就准备用斋啊，各位请先合掌，请慈悲喜舍遍法界，惜福结缘利人天，常净戒恨平等忍，常跪感恩大愿心。